我们今天来谈论一下，在相对论里面，我们要怎么样来对时这个问题。这个问题呢有它的重要性，因为不管是在牛顿的力学或在相对论力学里面，要确定你的空间呢都不是那么困难的事情。怎么讲呢？因为你们要回忆一下，什么叫做坐标系？坐标系就是分享你运动那个虚拟的框架。所以，如果说你是在点 O 这边，你就可以想象什么？你就会想象你身上带着一个虚拟的坐标系，你身上带着一个虚拟的 XYZ。然后这个 XYZ 轴呢，上面都有什么？上面都有标准的量尺。这个尺呢是全世界最标准的量尺，所有人量空间呢都是用这样的尺。所以当你们要量这个距离的时候，所有的人都是用这个尺。好，所以现在如果说有个事件 P 发生了，在你这个坐标系发生了，那你要怎么样确定它的空间呢？很简单，你就把这个 P 投影到这个 X 上面，投影到这个 Y 上面，投影到这个 Z 上面，你就会知道说这个事件在你这个坐标系里面。它发生的空间的位置，这种量测的方法，不管是在牛顿力学或在相对论力学里面，它都是用这样的方法在量测。但是呢，要量时间呢，就有一点点 tricky。这个 tricky 这个好玩的点是在哪里呢？这个好玩的点是在于说，你怎么样去量测一个正在移动中物体的长度？比方说，现在这个东西正在动，你要怎么样去量这个东西的长度？你总不能说我是先量它的后面，然后等它跑，然后呢，然后我追到它前面说啊，在这边，所以说它的长度是这么的长。这种量测方法呢，会造成一些不合理之处，因为如果说你追得比较慢的话，那你量的长度就会变得更长。比较合理的方法是什么呢？比较合理的方法是，当这个东西在运动的时候，你在你的这个坐标系里面，你同时去量它的什么首尾两端。当你同时去量它的首尾两端的时候，你所量出来的这个长度呢？就是这个运动中的物体在你这个坐标系的长度，所以在这边呢，我们就知道同时性的问题呢，它牵涉到两个点。如果说只有一个点的话，那就在你这个坐标系里面 XYZ， 然后呢，你这个如果说已经对好时的话，就是在这个点上面的什么时间。但是真正同时性的问题是在于说，如果说这两个点不是在同一点，它是在两个点，并且它在运动的话，你要怎么样去定义它？如果说你要量测这个点到这个点的距离，并且它在运动的时候，你就要知道。在你这个坐标系里面，什么叫做同时？同时性的问题呢，在相对论力学和在牛顿力学里面有它根本的差异性。因为在牛顿的力学里面，时间对所有人来讲都是怎么样？都是相同的。所以我要怎么样定义同时？太简单了。我请这个全世界最好的这个制钟的工厂，我制好一批钟。这个钟呢，在出厂的时候，所有的钟都设定好它的时间是完完全全相同的。然后呢，我再派这个一些人把这些钟分送到全世界或者全宇宙的每一个地方去。当我把这个钟送到全宇宙的每一个地方去的时候，那全宇宙的每一个地方都已经怎么样对好时了。可是，在相对论里面就不是这个样子喽。运动中的钟呢，它会跑得比较慢，所以如果说你不懂相对论的话，你会坐在这个原点，然后呢，你把这个钟送到全世界去，然后再把它送回来的时候，你会发现说，奇怪，什么所有的钟跑的都不一样啊。这个时候呢，如果说你不懂相对论的话，你可能就会抓到头说：“哎呀，糟糕了，因为这些钟它只要一动，它就坏了。”那怎么办呢？好，所以说这些钟在相对论里面，如果说它要定义同时的话，这些钟本身不能动，因为它一动的时候呢，根据我们之后所要讲的一些理论，我们知道说运动中的钟它跑得会变慢所以这些钟在相对论里面，如果说你要定义同时的话，它不能动。所以说呢，在相对论里面，时钟的位置呢是不能动的，因为这个时钟它只要一运动，它的时间就跑掉了。它动得越快呢，它就变得越慢。它如果是光速出去、光速进来的话，它是1秒钟都不会动这是我们接下来会再详细阐述的现象。好，所以呢，在相对论里面，你们可以想象说，在你们的坐标系里面呢，就是这个横的、直的这就是 XY 上面密密麻麻挂满时钟，但是每一个时钟都不能动。你要在这个时钟不能动的状况之下，你要想一个方法去校准这些时间，使得这个所有的时钟都可以怎么样同时。好，我先举一个例子，讲一下什么叫做对时的观念。如果说你现在有 A、B 两个城市，你的人呢夹在中间，这个 A、B 这两个城市呢，离你呢都是什么10公里远，10公里远。好，现在呢在11点的时候，A、B 两地同时开出一辆车子出来，在12点的时候呢，这个车子同时到达你这边这个点，然后呢，你又完完全全知道说这个车子的时速呢是10公里1小时，所以如果说它是在11点开出来，它就是在12点到达你。这个车子它在11点开出来，它在12点到达你。然后这个车子开出来的时候，它又知道说当地的时间是11点。这个车子在开出来的时候，它也知道说这个 B 这个当地的时间它是11点。那你就知道说这3个地方的时间都是什么校准好了。
它们都是一样的什么时间。好，那为什么在相对论里面我们不能用这种方法来对时呢？因为这个车子呢，它不是什么，它不是绝对的物理现象，它可能是某一家厂商什么 CD 啊，这个是一个厂商什么 BF 做的。那在这种状况之下，因为这个车子它不是什么绝对的物理现象，所以这个车子在开的时候可能会忽快忽慢。那什么东西才是绝对的物理现象呢？光速是绝对的物理现象，这个事实呢已经有无以数计的实验证实了它。所以在这个时候呢 ，A、B 这两个点，你把它想象成为是什么？是2个钟。然后我们现在来定义一下 ，A 到你的距离和 B 到你的距离都是光跑1秒的距离，就是光秒。好，所以说从这边跑到这边和从这边跑到这边，就是光从这边跑到这边和从这边跑到这边都一样要花1秒钟。好，现在假设说 A 和 B 这2个钟，它在59秒的时候同时发射出一束光，它发光的时候呢，它就往这边跑。当你接收到这个光的时候呢，你看 A 和 B 都是指59秒钟，但是你自己的钟是什么？是60秒。这个时候你心里就知道说 A 和 B 和你自己这个钟都已经是同时了。当然了，这个过程呢也可以完完全全反向进行。你可以事先和 A、B 这2粒的钟约好说，我会在59秒的时候发射出一道光线出来，然后呢，在59秒的时候你就发光。如果说 A、B 这2粒的钟，他们在接受到这束光的时候，他们自己的钟呢是指60秒，他们就知道说他们的钟和你是已经什么对好了，就已经是同时了。这种对时的方法，乍听之下是非常的合情合理，甚至我们也找不太到不合情合理的理由。利用这种对时的方法，我们可以把你这个惯性坐标系里面所有所需要用到的时钟全部都对时好，然后呢，你这惯性坐标系里面的尺呢也都已经准备好了，也就是说你的时间和空间的这个基准都有了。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利用这个时间和空间来开始探讨狭义相对论种种一开始会让你觉得不可思议的现象。我们这讲呢就到这里，谢谢各位。